这则新闻我其实高度怀疑是蔡政府放出来的，这个访问团其实没有见到侯友宜，可能也没见到柯文哲，主要讲的一点就是依赖论，是他的核心就是依赖论，特别从联合报去放消息，然后又特别说了马英九，其实这叫做掩人耳目，固步一阵，但事实上他就是从蔡政府放出来，他的重点就是要赖清德尊蔡了。访台的美国智库成员呢，现在也提出了三段论。好，我们来看到，在首先第一个部分，台海局势成为世界头等重要的地缘政治关系，甚至呢说下一任的总统啊，比美国总统、比日本总统都来得更加重要。还有呢，台面上现在看不到比蔡英文或是马英九更懂得国际关系、能够让美方来放心的人，以及蓝绿白的潜在总统参选人，国安团队够力吗？那么现在美方有的评论是远远不足，而对民进党啊，不断的澄清美方没有所谓的依赖论。不过现在有这样的一个说法，美国智库好心人士表示，这依赖论在华府的决策圈是千真万确的存在。教授，这则新闻是从联合报出来的、应该是联合新闻网看到了这则新闻。那么这则新闻我其实高度怀疑是蔡政府放出来的、为什么呢？第一个，因为美国智库来台湾访问主要是由外交部来负责安排，他这个里头，他这则新闻里头提到了侯友宜的观点、提到了柯文哲的观点，但没有任何一个我们没有听过的说法，就表示这个访问团其实没有见到侯友宜、可能也没见到柯文哲，是他事实上见，他可能见了赖清德，但是他绝对是在外交部安排底下的行程。好，第二个，为什么我说这是蔡英文方面放出来的，他主要讲的一点就是依赖论，是他的核心就是依赖论。好，讲了这么多，最后给你一个很重要的，就是对你看看，其实美国智库的一些谈话也好，或者美方出来的一些谈话也好，大概其实对国民党来讲啊，对这个柯文哲来讲，要不然就是忽略不提，要不然就有一些怀疑。但是很少有公开去质疑赖清德的。前一次我们看到的是从哪一个报道出来关于依赖论，是金融时报的记者席嘉玲，他是跟民进党跟蔡政府关系非常密切的一个记者。为什么我说这一次 也有可能是同样的消息呢？第一，因为你看这个智库到底是哪一个智库啊，完全不知道，是完全看不到。然后他特别从联合报去放消息，然后又特别说了马英九，其实这叫做掩人耳目，固步一阵，就好像看起来好像是比较中立的，但事实上他就是从蔡政府放出来，他的重点就是要赖清德尊蔡了，我认为这才是他的重点。是，但是我认为这个说法其实如果真的反映了蔡政府的想法，真的认为所谓四个坚持入党纲可以稳定赖清德的选情也好，或者让美国人相信赖清德，我认为这帖药方是错的。为什么呢？第一个，蔡英文取得美国人的信任是因为四个坚持吗？不是的。蔡英文被认为走中间路线是他提出来两件事情，一个是他在2015年选举的时候他提出来所谓的维持现状，当时的现状是什么？是九二共识下两岸之间这个大交流大合作，那是他当时主张的现，当时他提出主张时候的现状。第二个，他在2016年5月就职的时候，他提出来这个遵守中华民国宪法以及两岸人民关系条例，来根据中华民国宪法以及两岸人民关系条例来处理两岸事务。关键是中华民国宪法跟两岸人民关系条例，两岸人民关系条例怎么界定两岸关系的？两岸关系就是一国底下的两个地区嘛，大陆地区跟台湾地区嘛。所以这是蔡英文被认为走中间路线，被美国人信任的一个非常关键的。所以蔡英文在2020年5月20号又重申了他遵守中华民国宪法，根据中华民国宪法及两岸人民关系条例来推动，来处理两岸事务。
那么请问我现在在说了，请问四个坚持又坚持了什么东西呢？里头讲到坚持中华人民共和国与中华民国互不隶属，这个是一国两区的架构吗？我们中华民国宪法里头，根据我们中华民国宪法以及中华民国宪法征用条文，是把我们现在的领土范围分成了两个地区，你两个国家互不隶属，第一个这是违反中华民国宪法的，第二个我认为这个比李登辉的两国论还要倒退。为什么呢？李登辉的两国论他还有加了一个字叫特殊的国与国关系，表示两岸不是一般的国与国关系嘛。哦，那你现在蔡英文的四个坚持里头的两互不隶属，它直接就是国与国啦。哦，所以说这是为什么我认为四个坚持，特别是所谓中华人民共和国与中华民国互不隶属这件事情，其实不是美国人放心蔡英文的地方，更不是蔡英文中间路线的一个象征，它象征着蔡英文路线的一个倒退，而且退的比李登辉的特殊国与国关系还要后退。那你蔡英你赖清德修这个东西有什么意义呢？是，更何况这个文字已经在民进党的所谓台湾前途决议文里头就有了嘛，当时他就有讲到，在台湾前途决议文里头就讲到了台湾按照目前的宪法，它叫做中华民国与中华人民共和国互不隶属，他在台湾前途决议文里头就讲到了这一段。所以说基本上我认为这个完全是展现要这是完全蔡政府内部的人士向赖清德展现实力，要赖清德提出尊蔡的实际动作。而我觉得这是不能解决问题。另外我要补充一点，所谓的主权不容侵犯，我们中华民国的主权在谁手上受到侵犯最多？是马英九时代还是蔡英文时代？我跟各位观众报告，是蔡英文政府时代。为什么？在马英九政府时代，共机有进入我们的防空识别区吗？飞弹有飞过台湾的上空吗？你在共机第一次进入我们的这个防空识别区的时候，你蔡政府蔡英文怎么说的？说你一定会捍卫我们的领空。你一下子从防空识别区退后到我们的领空了，此后大陆的飞机不断的飞进我们的防空识别区，然后呢，甚至在去年围台军演的时候，飞弹还飞过了我们的领空。那到底是谁把我们的领空大幅的缩，谁把我们的空军的一个范围，空军 防守的一个范围大幅的缩小，谁让我们的主权范围受到了限缩呢？不是蔡政府吗？是，所以我认为蔡政府第一个他的四不坚持，他的互不隶属，第一个是违背宪法，第二个他说主权不容侵犯，事实上他自己就没有做到。那这一点我认为这也是赖清德应该要说明，这是整个民进党政府都应该向民众有所交代的地方。经常这晚上啦睡不着觉啦，您很想要睡的时候身心放松啦，就会很需要这一瓶哦茶氨酸来调节情绪，同时还可以增强您的抗压能力。现在下定的话，记得打上我的这个折扣码 CTI717， 若愚帮你来打折。